小哥去钓鱼是种什么样的体验？我们刚刚点的外卖也到了啊，走。哎，我的外卖哈，对吧？我还以为你们跑外卖咋是个女孩子？我一般还以为是小伙子的这些。没有啊，女孩子也可以跑啊。那你我看你还带个孩子是什么情况啊？你说？因为家里面没有人照顾他嘛，只能带。那你带着孩子跑外卖呀？对啊，他坐在后面，我把背着坐在后面嘛。其实我跟你讲哈，我们是专业钓鱼的，其实我们也是想找一个，今天也找外卖小哥带他去钓鱼，体验一次钓鱼的。但是我看你这种情况，肯定应该也不方便哈。啊，没时间。没时间。你老公哎？我他爸2个离婚了。离婚了？那你家里面人还有你爸爸妈妈？之前我妈在帮我跟他一起带他嘛，然后我妈5月底的时候走了，去世了，然后我爸在工地上。哦，那不好意思。没有。哎，他现在为啥要一直背着呢？因为如果说我去送的时候把放在这里，等我送完的时候他就走了，他就跑了，不知道去哪里了。他没有认知。没有认知。他现在8岁，马上9岁了，他的认知只有9个月。这个是什么情况哎？他是3岁的时候生病的，3岁前是正常的，然后因为生病之后，就像植物人一样了。然后我们现在做了6年多康复了，他能走起来。哦，那不好意思，小妹，那你看这样行吗？我们加个联系方式，你把你2维码拿出来，我给他给孩子转一点，我给孩子转一点这个。不要啊！不要。我给孩子不是给你，我意思下行吗？不用，谢谢了。那你看这样行不行？你投资我一次，给我300块钱，我帮你去钓一场鱼，赚的钱归你。你投资我行不行吧？我投资你钱，然后你去钓鱼，然后赚的钱给我。对。可以。可以哈，相信我，真的相信我。为啥相信我呀？哎呀，你不会骗我的嘛？要是骗我，你不会给我，你说给他走了吗？那行好，那加个联系方式我们下。我回来的时候，我赚的钱回来，再给你分行吧。好。别动。好了。好，行吧，那我们钓了差不多要天黑了，那你晚上等我，到时候等我消息就行了哈，行吧？可以。相信我哈。拜拜，你说拜拜，拜拜。会说拜拜，拜拜拜拜拜拜。我们今天去找一个那种回鱼高的，价钱高的，尽量多拍一点，多赚一点钱啊！走。哎，老板，哎，又来了。那么又是哟。钓鱼现在还是那个价钱吗？是不是400？价格是一样的嗨。哦，是那回鱼？回鱼也是一样的嗨，跟上回是一样的。回鱼就是前3条是100块钱一条。对头。后面第4条就是200。300、400。那行，那就行哈。今天我钓多了没事噻，随便钓哈。随便你钓，哎呀，钓个7、8条没事噻。有那个本事杀。那行，有那个本事，那今天我们下去钓啊，走。这个2号小单杆就行了，这个4号一杆就行了啊，各有一个加个2杆就行了啊。今天我的目标就是啊，钓7条，至少钓个7条以上，赚钱越多越好啊，因为我们钓的越多，我希望帮他赚的越多啊。老规矩啊，今天还是直接开根8米1啊。你这的杆有点长了，好长的哦。不是8米1吗？8米1，我们现在新杆7米2了。你上次就是8米1，咱们现在是7米2了。都是上次在你们弄的嘛，现在我们改成7米2了，现在。难怪我今天那个开杆的时候这么有信心，随便盘了。啊。都是选7米2的呀。现在全部哈选7米2，你看噻，现在全部的杆儿，所有杆儿都选7米2。放杆。难怪今天这么有信心，随便盘的。我是说有啥情况哦？你这个，今天我们来的也比较晚啊。你看这些人好多人了，位置都坐满了，找了个卡卡可钓啊。今天就看怎么样了啊，反正尽自己最大的努力，钓7条以上，抽个10杆就开始钓。来了，小宝贝儿，是不是啊？我说了，尾一下就来了。这个双根抽窝单根钓啊，这个就是我的绝招。超鱼，快点，速度搞快一点啊！今天来多少钓多少啊，不给老板留任何情面啊。OK， 好100啊，夹起来放下去，直接放。啊，100呀，就不用数数。这个漂倒过来，刚刚到这个牵住这里，那估计好大，1卡、2卡。前期是双饵抽窝，现在就是单饵钓啊，就这样，在手心轻轻的给它捏一下就行了。好，就这样，早点。
哎呀，漂亮，看到没有？小连杆，过来抄，快点，强抄啊！好，第二个。哎呀，好快！现在10分钟钓了2尾了啊！本来钩具我们已经是这么大了啊，它有那种小鹰口、小洞口，但是它吃不进去。我建议大家就把钩具给它放得更大，这样它一出口就唰就下去了。现在老板就找了哟，这个方法已经找准了，脖子里面只要有鱼，必须中。哎呀，好稳当哦，真的是！你说老板栽不栽？周宇，快点，快，直接来敲大桥了！记住啊，3条了啊！放心，好，继续吧。现在我们钓的饵料就得小一点，调了个5、6目啊，因为我们浮漂吃线是3.5克的，那种鹰口有洞口，歘，给它打了就是啊。来，这个是鲢鳙，稳当，过来，稳当，必须在哈，钓底就是抓壳，一定要抓好。这个鲢鳙大，这个肯定是鲢鳙，不用说啊，是不是？快点抽，啊，对嘛？那的话，你日常那种一只鹰口也可以不用关着，不用接它哟，可以。它小晕的时候，有丁点儿点口就马上就抓。宝贝，现在是第4个是多少了？500块钱了已经。500。你看这个漂，一直在那里阴，这个就是钓底钓鲢鳙的效果啊！你看，阴。我们换一个软竿，小中火钓巨鱼的竿。现在我们用的是锤神7mm的小中火，2.0的主线，1.0的子线。浮漂吃线2.5克，调个5目，钓个1、2目，钓这种10几、20斤、20、30斤的鲢鳙，看能不能把它钓起来啊！但是这种出口要好得多啊！耶！杀子鱼！我1.0的线，大哥！窝子不要炸了！可以，过来，不要在窝子里面丢。你看晃得很，你看他表情。老板，想的是办法弄你啊！你看摸饵料，这饵料有没有问题？啊，饵料有没有问题？都是一样的，加了少一些。正口啊，正口有效啊，是不是？第5条是300啊。5条300，加前面500都是多少？800了啊。800了。啊，继续。小不小嘛？这个线哈。是吧？1.0嘛。稳了哈。4.0、5.0切到差了差。正口基本上不会切啊，你那是搭桥了一般。我感觉我也行了。哦，走嘞，你感觉就行了哈。下一场搞。啊，搞。小宝贝儿，稳当。看到没有？我说钓个离底又来了啊！今天使出了我18般武艺了啊，已经使出了我的离底差不多这么高。我钓离的时候，明显感觉那个浮漂，它有那个浮漂有那个撞铅的感觉晃动，所以我直接把这个漂大漂拿来钓离底，好稳当。啊 OK， 看到没有？第6个。现在我们钓离底，钩机就不用很大了，看到没有？就这么大，双钩钓离底，好稳当。哎 ，OK。我靠！脱钩了！来，收竿！来，算账！
我们钓了6条鲢鱼，对啊1条大鲤鱼，对鲤鱼是40，啊，总共是多少钱我是1200噻？1200哦，对， ，1240。来推。哎，可惜了，今天本来钓7条鱼了，7条鱼就是多少？那一条就是500，这钱是500噻。 500，今天我们要赚1300，1300不是我自己赚，我帮他钓，哎，要赚1300，可惜了啊，我自己无所谓，真的。哎呀，谢谢手下留情了。没有，今天一时全部都离奇了。今天钓的多的也才钓几条哈，2条3条哈。多了1条3条吧。可以了，哎呀，来哈，过来了。哎，7条都好了，没事，我们给他算7条，可以哈。跑了那条，给他算进去哈。好，我们自己掏腰包，可以。来，我你们买那么多东西来啊？哎，拿点礼物给他。哎呀，谢谢了。这个是你租的房子吧，还是？对，租的哦，你们2个一起1个月花费有多少钱呢？就是1万多啊。 1万多啊？那你的工资收入呢？那肯定收入和不能成正比。有时候我姐他们给我补贴一点啊，东墙拆西墙啊，你亲姐还是吧？哈，亲姐，那不可能一年四季就是你一个人带这个孩子哈。那就是1年4季我自己带的，没人帮我带啊。其实他这样就是他根本就不是笑，他其实就是癫痫发作了。癫痫发作是什么？癫痫，他这是脑炎后遗症，有癫痫。他根本就不是正常的。那你这个收入也不够啊，你工作你这个工作也没有稳定，是不是啊？没有稳定的工作。那他现在康复从什么时候开始康复的？3岁啊，他生病之后就开始康复，差不多3岁2个月的时候就开始康复。到现在8岁，一直在康复。那下来也花了多少钱呢？大概100多万了。那你这个确实也是。但是你不给他康复，那他就只能倒退啊，他是倒退的，他什么都不懂啊。你像最开始的时候，他怎么样？最开始躺在家里面的，他一天不吃饭，他也不知道饿，也不知道饱，你打他也不知道饱，也不知道疼啊，什么都不知道，就像植物人一样躺在那里。那你看嘛，我今天钓鱼，说心里话，我们赚了多少啊？赚了1000多哈。1740。但是对于这种钓鱼是算赚的很多了，真的吗？赚了1000多，但是我觉得还是少了点。来，我还是给你分红，我就不分了，我全部给你，行吧？这个也是你自己投资，不是我自己给你的，行吧？来，我扫2维码给你，你扫那个收款2维码，你拿收款2维码。别动，站好了。气死你！这样啊，因为我们遇到了，我们是缘分，真的。刚刚我也跟你说的啊，有些东西只能意会，真的。我多给你转了一点，你就收下。哎呀，别转那么多。我给多转了一点。哎呀，不要啦。那我们就先走。好，谢谢叔叔，好，谢谢叔叔，呀，谢谢叔叔，谢谢啊。说谢谢，击掌吧，他不会说谢谢，他不会说谢谢。耶，来，耶。